你怎么来了呀？跟我回家。哎爸，哎不是我那个爸，不是都跟您说了别让您来了吗？你怎么还来了？爸，你忍着点啊。薇薇，你还是搬回去，和明桥一起住。爸给你雇警保镖。爸，我住在这儿是为了帮他治病，帮他恢复记忆的，没什么危险。他脑子有毛病，你住在这儿，万一他犯病怎么办？爸，我是为你好。明先生。哦，伯父，小弟刚才不知道，您是明威的父亲，有失礼数，还望海涵。海涵不海涵的不重要，反正今天我要带明威回去。伯父啊，我觉得我们之间有一些误会，您看是否能给我一些时间，我们借一步说话。哎，你要干嘛？借一步就借一步，老子还怕你？伯父，请。爸，这都过去多久了？怎么还不下来呀？你坐会儿吧，姐，别晃悠了。哎，放心吧，明威，汀州虽然情商不高，但智商在线，应该不会跟伯父再打起来的。我放心不下呀。伯父真爱说笑。听说啊，记着你刚才跟我说的话啊。伯父，您放心吧，我定不会食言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驷马难追。好了，薇薇啊，你跟汀州好好相处，爸爸这就回到家去了。爸，这么快就要走了？爸爸过来就是看看你过得怎么样。现在放心了，妈妈还在家等着我呢。伯父，吃完午饭再走吧，照医先开始做了。哎，不用了，我现在估计赶回去还能陪老婆一起吃个晚饭。汀州，薇薇就交给你了，随时跟我联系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姑娘，抓紧时间，让他尽快成为我的女婿。伯父，要不我送您回去吧，顺便我把明强也送回去。不用，我自己回去行。行爸爸我能回去。行我走了，姐。爸，那慢点啊。伯父，一路平安。好，走吧。太傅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
你刚刚跟我爸说了什么呀？他怎么态度转变这么大？臣只是告诉他，我是真心待公主，用我的真心感动她，就这？仅此而已。臣知道，公主可能不信臣，但臣说的是实话。依臣看来，所有的一切都不抵真心可贵，唯有真心才能感动对方。好吧，既然你说服了我爸，我家里人也不反对了，那我就可以继续在这儿待一段时间了。臣知道，公主可能并不十分愿意住在这里。臣也知道，臣有的时候啊，只是一厢情愿。所以臣决定尊重公主的意愿。若公主真想要搬走，臣也不会阻拦。届时，臣会想办法与公主毗邻而居即可。但臣只想告诉公主，您住在这里的这一晚，是臣苏醒后感觉最踏实、最安稳的一晚。太傅，我答应你，不会抛下你一个人，你安心便是。何事？说吧，怎么做到的？做什么？有什么事是我做不到的？跟穆廷舟一样的自信啊！哎，你是怎么说服明威父亲的？哎，我看你毕恭毕敬的那个样子，我真没想到你会对他这么尊敬。这么做就对了，这样明威才会高兴嘛。那不过是让他赶紧离开的说辞罢了。我怎么可能相信他是公主的生父？公主的生父乃是大宁王朝的皇帝，他一个骗子，岂能和先帝相提并论？哦，闹半天你在这儿演呢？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管你是影帝还是太傅，薇薇是我的女儿。我明强有一家武馆，钱虽然挣得不多，但是足够他们姐儿俩吃穿不愁。现在是你求明威帮助你，但是我丑话必须说在头里。如果因为你让明威受了半点委屈，我明强将10倍、100倍的奉还回去。不信你就试试。伯父啊，你有可能是误会我了。我其实是在追求明威。哼，我早就看出来你小子目的不纯。我是真心喜欢明威啊！之前在婚礼上那一幕，也是实在看不下去新娘欺负明威，才闹了那么一出。我把明威接到家里来住，就是想近距离跟她相处，让她更好地了解我。可能是我的感情太过热烈，追得太急了，才会给人带来这么多的疑问和困扰。我感到十分抱歉。这么说，你想追我女儿，证明你有眼光。但是，想成为我明强的女婿，恐怕没这么容易。伯父啊，我今年30岁，努力工作，踏实勤奋，长相呢，也算说得过去。身体素质方面，想必我们刚才交手的时候，你也有所了解。最重要的是，
我对明薇用情至深，她是这世上最美好的姑娘，也是我唯一最珍视的人。我要把最珍贵的东西捧在她面前。我敢保证，这世上不会再有别的男人比我对她更好。当然，除了您。明薇是您的掌上明珠，也是我的公主，我定然会向伯父看齐，给她一辈子的关心和爱护。听你这番话，倒是真心。不过你们现在这些年轻人，追我女儿，能不能来点实在的？光整这些虚头巴脑的有什么用？这些我见多了。伯父，房契在此。伯父，这些够实在吧？我相信，无论虚的实的，我都不会输给任何人。我对明薇真的是认真的。这些都不重要，但是我看到了你的诚心。好吧，从今天起，我不干涉你们的感情，但是你要记住你刚才所说的话，要时时刻刻对明薇好，否则。我保证，这世上不会再有男人比我对她更好。哇，好狂拽酷炫的台词啊！不过话说回来，太傅，你真的是够。你不觉得你现在就是穆庭舟吗？演技这么精湛，把一个老人家骗得团团转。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一时的谎言只是为了大局的安定。更何况，我也不算骗他。这话里啊，总有一半是真实的。虽然我不能娶公主，但我定会护公主一生周全。牛，你真牛。你该走了。哎呀，人家天天来回跑很累的嘛。亥时之后不留客，这是规矩。哎，算了，我也不想跟你这个老古板在一起。我终于可以自己去潇洒潇洒了。怎么样？要不要让我带你去长长见识？好，走不送。算了。哎呦！物业电话，物业电话是多少来着？这么晚了，物业应该下班了吧？肯定下班了，太晚了，打扰人家也不好。那我也没办法喽，只能麻烦一下你喽。后面有人追你看很久了，有人看不是很正常吗？你又不是没见过。你这吸引力，天妒人怨。
喝一杯吗？荣幸之至。稍等啊。打扰了，你知道突然停电该怎么办吗？不好意思啊，突然有点事儿，失陪了。小赵哥，你怎么短信不回，电话也不接的？你给我打电话了？啊，对不起啊，我一直没有看手机。你点这么多蜡烛多不安全啊！我不是一个人在家吗？我停电了，有点怕黑。刚才经过你楼下，你楼下的灯都是开着的，应该就是你家跳闸了。你在断电之前干什么了？我也没有干什么，就是洗完澡了之后坐着吹头发，然后看了看电视。应该就是他。下回记得别同时用这么多电器了啊！你家电闸在哪儿？电闸？我也不知道。一般电闸的位置都会在画的后面。画？嗯，那个？有可能。应该是这个吧？这个吗？不是这个。不像啊。啊，是不是在这儿？没有。怎么会没有呢？找不到就算了呗，大不了明天我找物业来修就好了。可是你不是怕黑吗？再说点这么多蜡烛也不安全啊。你不是在这儿呢吗？家里没有的话，会不会在楼道啊？